可以出去。陈渊闹出这么大动静，父君肯定要有所察觉，我不能让他发现秘密。 你怎么会出现在陈园？这话应该我问你。你去陈园做什么？找半测黄粱梦的药方。我用性命担保，绝不让药方外泄。找个药方，竟把自己伤到这种地步。 我没事。那明宪呢？他中了离恨天，断个灵脉就废了。也不管你的死活，到底是不是个男人？他不是，行了吧？你这又是在做什么？多管闲事。我好多了。小殿下，我等奉君上之命，要带您回去见他。父君都知道了。吉星神君，神陨了。还记得你第一次赢下秦明大会的样子吗？那个时候你好威风，大遍六界菩提手呢。是我没用，是我连累了你，而且，我要是能这样看着你好好活下去就好了。
明义，别哭。你要是想我了，你就送我小鱼干。我不吃辣了。而且我不能没有你，我带你回家。没事。对不起。我不会让你死的。司徒仙君，明夜这到底是怎么了？明夜，明夜，我要爬，我会想到办法救你的。我错了。
好了，今日巡游台出了通传河虚的告示，说是瑶光山废太子明宪叛境出逃，定为罪先，改立成云君明星为太子。那告示上可还有其他信息？说是让他先履行斗者团战客一职，择日再行册封典礼。想必你父君也是无奈。青云大会在即，战客之位不能一直空选，必须要定下新的人选，他也是不得已才。我知道的。我失踪那么久，品茶会在即，瑶光山必须给个答复，不可能一直拖下去的。父君能有这个决定，也是理所应当。不过一切都还没下定论呢，如今只是把这个决定通传6境，但是明星还未行册封大典，说明父君对明星的能力还是有所顾虑。只要未行册封大典，他就不是太子。只要你解了毒，回到瑶光山，一定还有办法阻止这一切的。一定不能让瑶光山毁在明星手中。明月，明月，我就想知道，我到底应该怎么做，才能让你相信我？司徒仙君，你一直待我以诚，多次救我，就算你是逐水灵州的人，我也是相信你的。但这始终是我自己的事儿，我不想牵连他人。这是陈渊的完整地图，包括法术隐藏起来的地心洞穴。博士一经很有可能就藏在这些地方。这些地心洞穴，恐怕都设伏，我们可以一起去搜查。你眼下正需要人手，只有蛇师傅配合还远远不够，而我已经身在其中了。你也明白，比起旁人，难道不是我更值得信任吗？逐水神君利用陈渊豢养妖兽，没想到木西百竟会藏私，所以逐水神君才会利用血月让妖兽军失控，借机覆灭极星渊。事已至此，除非我们愿与逐水灵州同流合污，否则这一战便在所难免。那你的意思是？恳请君上下令，所有极星渊斗者在备战青云大会之外，务必要严格训练，做好正面对战逐水灵州的准备。逐水灵州实力不容小觑啊！君上，我们一味的退让，只会让他们更加膨胀，最终再无立锥之地。是啊，夫君，逐水灵州不会放过我们，与他们一战，恐怕已不可避免。齐业节过后，我和严校去寿华判宫询问他们，若是逐水灵州来进犯，该当如何？他们所有人，甚至包括14岁的陈曦在内，都说不愿看逐水灵州的脸色过活。夫君，妖兽军一役已然鼓舞士气。寿华判宫上下，愿为极星渊赴汤蹈火，奋不顾身。你们想的都太简单了。逐水神君活了上百年，手中不知道握着多少法门。我们要是与之抗衡，如若失败，那极星渊又当如何？可从来就没有谁有资格定下一人、一邦、一世界的命运。若是提前惧怕结局，那便是预设自己已经走到了这条路的尽头，那必然只能看到定属无奈。但这只是怯懦罢了。命并不是拿来认的，没有路走，就杀出升天。
这世间终究要靠你们这些后生撑着。本军今日便命天机代本军之职，率众抵御逐水灵州。吉星渊上下同心协力，凡进犯者，必诛之。是，军上。修云，我们走。公主，公主可是要去无归海？修云，你去外面等我。严仙君还是多担心自己吧。最近给叔父办的几件事都搞砸了吧？你这条狗还得主人信任吗？这就不像季仙君了。有能力的人呢，越是想控制他，他只会越不服。万千玉下之术，都不及容人之量。是容人，还是容忍？公主不如直接传召季伯载觐见，这样听起来还更像回事。你来就是为了说这些，那你可以滚了。公主可以利用季伯载，但是不要替他出头，更不要为了他去和寒风君作对。多谢严仙君提醒。其实有些话，早该与你说清楚。当日是我自作主张，将你列入斗者名单。本是想着，有朝一日我能策反你。毕竟你深得我叔父信任，他将你安插在我父君身边，照看他的身体。若你肯帮我，定能保全我父君性命。但如今看来是我错了。严仙君跟随我叔父，想奔一个好前程也无可厚非，是我不该对你有所指望。以后不会了。哦，对了。若是严仙君不想参加斗者选拔，可随时退出。天机，你放开我！明义的事，你明明可以提醒我的。但你却选择带人进入寿华旁宫，让我愚蠢又可笑的，在唯一能掌控的寿华旁宫丢尽了脸面。我知道，对你有所期待这件事很愚蠢，从来就不该有的。但我面对的是你啊！你不是不知道，从小到大我一直对你……到此为止吧。我现在只觉得索然无味。哎呦喂，那一位是真不带来的呀！哎，别闹！啊！
天机公主召见，你随我去一趟。好，我对极限君有用就好。再多说一句，你就回去。不是，咪，这走了，月猫呢？咪。公主召见我夫妻二人，不知何事啊？先前发生了这么大的事，本公主总要过问的。不知公主还想知道什么？穆奇柏设计名义，我夫人就是为了褫夺我的斗者身份，这不是已经摆在明面上了吗？还有什么可疑问的？当然有，比如说，你是何时养了明宪的从手？季伯仔，你我二人同盟，但你有太多事都瞒着我了。公主挂心了，韩风君一直想对我夫君下手，在乌龟海安排了众多眼线，让他发现了我夫君收留了明宪的从兽，竟用此事来污蔑我们。幸好公主你有所决断，否则这脏水是洗不清了。是吗？其实这几日我一直在后悔，当时就该让韩风君把你带走，永绝后患。公主应该也清楚，韩风君之所以拿我发难，是以为我是极贤君的弱点。但是公主放心，你看这事闹这么大，都能妥善收场，想来日后也不会有人敢拿此事做文章。所以我的存在不是麻烦，公主留我，反而更能让季仙君将来为极心渊尽力。你倒也没有看起来的那么蠢。公主能稳坐寿华潘宫尊者之位，想必也不全然如旁人所说。旁人所说？说什么？善良天真，胸无城府。放肆！你竟然……能让外人这样说，倒也是不错。其实明义是明宪这件事，实属荒唐，叔父也是全然不信的，只不过是找了个理由过来发难罢了。但此事闹得如此大，寿华判宫上下都看着，明宪这从手不能留了。留着呗，我先养着。我是想着有朝一日，若是明宪回来了，我好拿他祭旗。不知这个说法，公主可否安抚寿华判宫上下了？好，但季伯仔，在外人眼中，你始终是本公主的人，所以以后遇事，你必须得先跟本公主商量。当然。公主，多谢仙君愿意保下儿妻。是你引天机公主召见我们，公主想要见你，我自然就要放你出来。你是想通过公主提醒我，眼下我们还在一条船上。我是想到了公主迟早要见你我，但我没有引她做此事，没有这个必要。那先前我将你遣送回花月夜，你前脚刚走，言霄后脚就到了，这也是偶然。对不起。
前尘往事，是我对你不忠，还请季仙君大人不计小人过，看在我对你有用的份上，请你与我联手。你很聪明，但明义想与我联手，仅凭聪明远远不够，得看你的本事和诚意。好，想要铲除未经炼化的妖兽，需要用化妖之术。此术需要以自身做化妖之鼎，将妖兽的妖元纳入，用自体汲取，再进行炼化。但此术亦有伤害灵脉的风险。若季仙君愿意与我联手，明义甘做化妖之鼎，替仙君担负一切。你起来。我们约法3章：一，在无归海期间，你不能联系任何外境之人。2，无论何时，只要我对你有召唤，你都要出现。3，你只需要告诉我，化妖之术该如何施为，其余的轮不到你插手。好。先前我与穆启柏明里暗里作对，此次他用计不成，一定会再次周密设计，想要找到他豢养妖兽的证据，并不容易。但那只猫去过龙里潭，懂。他之前总想塞人进我们无归海，那我们也得好好查查他的龙里潭。那就看你的表现了。我会好好想想的，包仙君满意。经过近日的选拔测试，现将季伯载、陈曦、孟阳秋、孙辽、严笑确定为下届青云大会正式斗者。队伍就要成型了，本公主再确认一次，各位可是自愿加入我寿华判宫？是否有人想要退出？如此甚好，今日起，望尔等勤勉，共赴下届青云大会。禀公主，孙辽前度带吉星渊应战，就发现季仙君素喜独来独往，与我等不甚契合。为今之计，我等应与季仙君同吃同住，才能养出默契，再度取胜青云大会。哎，这个主意甚好啊！季老弟这性子确实应该磨一磨呀。依本君之见，是应该让4位斗者一同入住无归海，与季老弟同吃同住，一同训练。哼，韩风君怎么还没有放弃安插人来我的无归海啊？怎么，一计不成又生一计？老弟，你若还介怀此事，那本君向你道歉可好啊？本君如此提议，不过是为公主筹谋。难道伯载老弟你就不希望队伍尽早磨合，培养默契吗？实在有劳叔父费心，不过这既是备战青云，让这么多人都住进无归海也不合适，不如5位斗者都暂住我寿华判宫。这样一来，既方便大家练习，也方便我每日视察。叔父觉得可好？是属下失职。那季伯载，你和明义发生口角，被赶出房间，宿在花月夜。我等便受命监视寿华判宫，
盯了明义一宿，只是未曾想到那季伯仔竟能让明县那只白猫听命于他，还和他自己的从兽联手将孙秀。在寿华叛宫集训这几日，你当这个医师还真是尽忠职守，与季伯仔磨合的那般默契，我每日都看在眼里，都不由得担心，莫不是你？我只是不想和季伯仔的关系闹得太僵，否则更办不好事。属下绝无二心，请韩风君明鉴。明鉴。花了这么多心血栽培，但我看这没用的东西是长不高，拔了吧。属下知道有个偏方，可以帮助这汉青竹。哦，这你也会医？属下即刻去取。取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你说的偏方应该主要是用牙齿吧？是。齿磨成粉。我可没有说要用你自己的牙齿。我自己来。果然是医术高明啊，连孙辽啄口顿腮的毛病都治好了。那照顾我兄长的事，不会出什么岔子吧？属下定当尽心尽力。那棵树绝对有问题。穆奇白喜种花木，但在他的院中只有那一棵树有长成之势，倒像是吸干了别的树，供养给自己。我在后赵记忆中看到的，应该是那棵树。想必是从庭院延伸到了地下的密室。它的根底看起来更像是个魔体。若是它能吸干别的树，或许也能吸食生灵元神。我在书中看过一种来自莽夫灵长的古老秘术，可以把元神从人身上剥离，寄养到参天巨木上，成为石灵树。这树周围都是血腥气，石灵树可以保元神存活，直至有人使用它们。这难道就是星柳说的豢养妖兽的特殊法门？妖兽最好的滋养就是生灵元神。100年前妖兽祸乱，所经之处人尽视之，就连豢养他们的灵脉女仙都被他们吞噬了。这穆奇白若是把这些妖兽集结成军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这么大的事儿，咱们赶紧上报极星神君吧。神君已被穆奇白控制，常年昏睡不起，与傀儡无异。那告知其余武将，这些上位者不过是以求之贺。若让他们知道有妖兽军的存在，恐怕只想占为己有，利用此力量主宰六境。并非所有上位者都受权柄奴役，总有人会为了六境其他生灵考虑的。我们应该尽量联合起所有人。联合？怎么可能？但是我们的力量势单力孤，
那些妖兽军太厉害了，以我们的力量，一旦无法阻止穆七白，六境会遭遇什么？你说夏静供养7年，在瑶光宫那样的地方安稳长大，自然会相信六境中还有正义之士。若是你在尘渊活过1日，便会明白，什么才是人性的贪婪和恶念。若是妖兽军公开，轮不到穆七白作乱，六境都会为了此力量陷入混乱，你们瑶光山也不例外。明仪，你说过，若想要彻底铲除尚未炼成的妖兽军，可以将自身作为化妖之鼎，将妖兽军的妖元汲取，进行炼化。告诉我，这化妖之术该如何施为？要行此术，需要有一法力高强之人，以自身做化妖鼎。这事交给我。仙君是极心渊的斗者，不能有差错。我既答应过仙君，我自愿做这化妖鼎。你都说了，只有法力足够高强的人，才有可能成功。我又不是没见过你施法，你灵力有限，即便你身有灵脉，也不可能成功。就是因为这样，更应该我去做这化妖鼎，才能保存我们中最强战力。只要仙君一出事，穆七白肯定会有所动作。若是你也折损了，我们怎么对付他和他背后之人？只是做化妖鼎，怎么可能折损于我？可是你……就这么定了。以身做化妖鼎，一共3个步骤，越往后越凶险。第一步，修炼灵力，固化自身丹元。第2步，将妖兽隔空吸入丹元内，便会在体内生成妖元。第3步，以自身为底，与妖元共生，将之炼化。此时为第1阶段，祭仙君会耗尽全部灵力，身体虚弱，切记绝不可出无归海。季波仔真要自己做化妖鼎啊？他是信不过还是舍不得？他现在在灵犀井里闭关修炼，但对我只字未提。说信不过，应该比不忍心有理有据些吧？哎，他怎么想我的现在不重要，他得先通过第1关。这个药粉能帮他治好手上的伤。我还得再做一些补药，帮他灵力维持在最强状态。眼下先做这些吧。司盼，这么晚了还不回去休息？其他兄弟都已经走了。你先回去吧，我批完这本就走。是。好久不见呐，我亲爱的弟弟。你最近可真是春风得意，风生水起啊！哥哥为我特意跑来极星渊，肯定不值得，一定还有更重要的原因吧。看来你跟灵脉一辈子都没有缘分了。潜伏在极星渊这么久，居然还未找到黄粱梦。果然这辈子成不了气候。
既然我来了，你大可停止寻找他的妄想。哥哥还是和从前一点都没变，只会向更弱者回斗罢了。是啊，你就是更弱的那一个，这一点也一直没变呢。还是跟以前一样，无趣至极。